除了选情很热，美国的疫情也是同样的持续的延烧。那么今天呢，台湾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公布了新增3例，其中1例就是来自美国，他们分别是有印尼跟美国这2个地方的来源。那么其中印尼籍的移工在检疫期满确诊，目前台湾扣除了被错置的检体的案530之外呢，目前总共有558例确诊的病例。新冠疫情肆虐美国，红彤彤的病例数几乎占据了每一个州。严重的疫情也让台湾防不胜防。台湾新增3例境外移入个案，其中1例就来自美国，案559，50多岁男性。10月26号在当地出现发烧、肌肉酸痛、咳嗽的情况，只有自行服药。10月30号返台，入境后采检，如今确诊。东南亚最严重的印尼确诊总数才突破了40万大关，从当地入境台湾的人当中，也有人染疫。案557，印尼籍10多岁女性，10月7号在当地曾出现嗅觉丧失，但是没有就医。10月29号来台就学，入境时有告知症状，如今采检确诊。案558一样是印尼籍30多岁男性移工，10月10号曾自费采检阴性，10月14来台工作，10月29检疫期满后自费采检，如今也确诊。疫调过程才发现，曾在10月14号晚间出现流鼻水的症状。2名的同行移工，他们的自费检验结果都是阴性，但是2人在当天晚上都出现这个咳嗽、喉咙痛症状，所以目前这2位也都收治住院隔离。全球疫情进入第2波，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战战兢兢，即使是周末也不得休息。华视新闻雷亚方启年台北报道。